你好，欢迎光临。哎，你好，几位？你好，几位？想找你们老板了解点情况。哦，老板是吗？啊，在这边，我带您过去。老板，这位警官找您。哎，你好，你好，你好。啊，您找我？哎，跟您了解点情况啊。警察呀？啊。我们店可一直是守法经营的。哎呀，没事没事，别紧张啊。你们店金谷老味道，一直叫这名吗？那不是，我们店以前叫金谷好味道。什么时候改的？啊，改了有3年了。有3年了。哦，这店址是一直在这儿是吗？啊，那是我这10多年老店了，一直就在这儿。您也一直在这儿？我们家开的嘛。哦，行。给您看看照片啊，你看看，这是什么？这么模糊，这是啥？你放大。你这好像是我们家以前菜单啊。你确定吗？那你看呢？谷好味，缺个金道嘛。对，我们家以前菜单。你觉得这菜单得什么时候的菜？10来年了有吧？10来年。以前是这种，顾客可以自己在上面手写的。现在换那种按码器的了。哦，您这是之前来过我们店啊？我想打听一下这个10来年前的事儿，确切的说是12年前，2007年6月12号，夏天。哎，那天，你们家这店，你觉得发生过什么让你记忆犹新的事儿吗？哎呦，您这10多年前的事儿了，您这今儿个突然可丁可卯哪天哪月的？对，我没印象，确实没印象啊。我再给你看看照片啊。12年前，刚才我说的这一天，这个人，你见过？你放心啊，不用紧张啊，他不是坏人，跟我一样也警察。啊，警察是吧？好像有这么档子事。那个时候好像是有个警察来过我们店，但他长得是不是这个样呢？我真想不起来。好，那我们不看这张脸。如果你记得2007年6月12号确实有这么一个警察来找过你，你给我讲讲，当时什么情况？他当时，这两天店里都没啥情况，没啥情况。要说有啥异常，那也就是前2天。我这有一桌客人起了点小争执。咋有人报警了？那什么样的客人呢？就仨老爷们儿，就坐您身后那桌。这本来吃得好聊得好的，您没成想，那位就拿那茶水杯子，哗就给人周对面那脸上了。当时那仨人呢，就坐这桌。你刚才说，那仨人，对，有仨人，就坐在这儿，一个这儿，一个这儿，还有一个就坐这儿。当时就这么个位置。这仨你认识吗？那不认识。不过被泼这哥们儿我有点印象，因为他那几天他总来，下午4、5点钟吧，往那儿一坐，有时要俩菜，有时要壶茶的，一坐1个来钟头。找他聊天呢，有点爱答不理的，所以我对他有点印象。另外那2个，真的是见都没见过。你说被泼这人是坐在这儿？对，就这儿。你还有点印象，到什么程度？长什么样？能说说？这说不来了，10多年了。小朋友跟紧点啊，手拉手。这附近有小学？
哦，人民路小学，前边拐个弯就到，不远。哎，卢队，怎么了？之前我让你查他的履历，小学在哪儿上的？不是，你说是谁呀？我说庄你，查后查，你稍等一下啊。人民路小学。是人吗？这些事你都告诉之前那个警察了？差不多吧。他做什么？他当时问我的，好像跟你问的也差不多。他问这仨人长啥样、啥特征的。我正跟他说着的时候，哎，街对面就有一哥们很像是被泼那个，我就跟警察说了，哎，警察同志，我瞅那个，很像是被泼那哥们儿。哪个？就那个穿黑衬衫、半截袖那个。他去街对面去追他，对。追上了吗？追没追上他我不知道。啊，他出门之前啊，他朝我吼了一嗓子，我记着。你把这前几天那录像视频你拷贝给我啊，然后回头来拿来。哦。12年前你们家就装监控？哎，我们家安的挺早的。给他了吗？我那天我还专门找人给刻了盘了呢，但是他没来取。这张盘在哪？这盘我可没扔啊，但你说放哪儿了？哎，你见笑啊，我这人有点恋旧，这都是这些年开店淘汰下来用不着的玩意儿，扔吧还不舍得。你估计是把这张碟放到什么地方里边了？一黑色光盘包，以前市面上很常见的那种，好多盘呢，这是。我帮你一块拿。啊，成。哎，哦，不是。放哪儿了？我这是。老板，是这个，是这个。来，赶紧找他那张盘。这个多少年藏品你不知道？啊，日本的、韩国的，哎，你不得不说啊，这玩意儿还真就是外国人拍的好。行，来，赶紧办正事。你翻那半边。这盘的封面是什么呀？就是那种光板。我特意找那个，不是这个，我特意使那个记号笔，我给他画了个 A 做记号的。你翻那半边。没有。你把仓库封一下，谁也别让进了。下午我再让我同事过来搜一下。还要搜啊？有问题吗？啊，没事，我配合。小刘，哎，我跟你说多少遍了，我让你慢着点。对不起，你差点把人警察同志给撞了，你。对不起。没事，我走了，没事。哎，我不该挡车牌的，别动。你这个哪儿来的？仓库顺手拿了一张。
陆队，陆队，您这光盘哪儿弄的呀？我先说啊，我尽力了，划伤的这么厉害，我只能读取这么几秒，要不您先凑合看一下。导出一帧，我都谢谢你。这是抓药摆吧？这不丁正火吗？还真是的。这个人是谁啊？我瞅那个，很像是被泼那哥们儿，就那个穿黑衬衫、半截袖那个。站住！站住！
喂。您好，您拨的用户已关机，请稍后再拨。气力不错，很稳，跟你爸学的。小时候他教过我，后来长大了在网上学的。你下棋也很像你爸，总是喜欢以守为攻，就等着我露出破绽来了。你看，你看，我说什么来着？我爸说了，这叫姜太公钓鱼，愿者上钩。嗯，孟德，都准备好了？好，我们马上过去。拍卖会的信息我已经重新上传了，徐大哥，你替我一个哥们儿，肯定没问题。酒店的图纸你弄到了吗？弄到了，还按你的要求全部给你准备好了。哦，这原来通到这儿啊！我看看。啊，今天我们去踩了个点儿，酒店的顶层和那个展厅已经被人包了。这工作人员说呀，这儿开一个什么假面舞会啊？对，所以呢，房间就不再预定了。对，安保也非常严密。我觉得暗流的拍卖会现场就在这儿。暗流的拍卖会啊，都是无实物的，拍卖地点和取货地点那是分开的。你们只有拍中了藏品，才会被允许离开，然后蒙着眼睛去取货地点取货。所以你们能进入会场，只是成功的第一步。你说的没错，以后接下来的每一步都是困难重重。我想我和文杰进去以后的第一步，就是根据拍卖方提供的名单，确定洛神的拍卖顺序。第二步，等拍卖会正式开始之后，迅速锁定前2个拍品，无论如何都要把它拿下。230万，230万，3次。投石问路，聪明。既然我们不知道放洛神的地方在哪儿，我们就让主办方带着我们去找他。到了那个时候，你去拿拍卖品，我呢找个理由留在酒店，对你进行定位。不过要走到这一步，还需要老戴你提供特殊的工具。
暗流的人那么小心，我想一般的电子定位器肯定进不去。早就准备好了。陶瓷定位仪、暗流注册的手机、微型对讲和耳机以及其他工具都在这儿呢。可是我们到时候怎么才能从他们的监视下离开呢？有这样图纸，你还怕逃不出去呀？那可不一定啊，最后这一步很难啊。我以前去过放藏品的地方，因为跟他们熟，没有蒙面。别墅的前后全是红外扫描仪，保安24小时值班，4班倒。而且每一个藏品都有单独的保险箱。保险箱是什么样的？电子式的，指纹和机械所结合的那种。到时候我们要分工合作。房间内的这种保险箱一般都有应急预案，只有切断电源，破坏它的核心锁区，这样才能让它只剩下最后的机械开锁功能。不过，我们到底能走到哪一步，只有听天由命了。罗队，你这大半夜的把我叫出来，到底想问什么事儿啊？有点新发现，找你求证一下。听生火呀，你背后这个局挺大呀。先是针对廖德同。然后是李淑婷偷月神之泪，再然后是李安福出现，你们想干嘛呀？罗队，咱可得说清楚，廖德同的事儿我可以认，李淑婷我都不认识，月神之泪我就是个中间人，让苍蝇做了掌纹而已。那什么安福，我就更不认识了。那要按您说的，这可是个大局啊！我还知道这么多，那怎么我还会在这儿跟你聊天呢？那就说说洛神。罗队长是真会开玩笑，我在牢里也是看过新闻的。洛神跟着庄耀柏掉进了江里，那为什么现在又出现了呢？假的呀！现在文物赝品可多了。假的？那为什么你背后这位先生这么拼命想要得到他呢？刘队，你把我说懵了，什么先生啊？我真不知道。我再问个地儿，好味道餐厅有印象吗？12年前案发前，你们3个人在那儿待过，有个人是谁啊？你说这个我不大明白啊。都这时候你还在那儿装什么糊涂，藏着掖着呀？他许你什么好处了呀？还是说你有什么把柄攥人手里了？啊？你说的到底是谁呀？
行啊，接着装啊。看看。背对这个，谁呀？这就是一个背影而已，能说明什么？先生啊。行，别在这儿装糊涂，我已经得到我要的答案了。大哥，没事，你以后常到我这儿来啊。辛苦了，拿着。大哥呀，你骂我呢？这一次你帮我这么大的忙，这是应该的。拿着，帮忙是一定要帮的，钱绝对不能收。你当年救命之恩我都没报呢。哎呀，你听我说，大哥，12年前我卖赝品犯了事儿，要不是你借给我200万救了我的命啊，那我就死了。这报恩都没报，我要什么钱呢？哎呀，兄弟啊，那都是以前的事情了，不提了，不提也不行，不提咱俩也不能干钱的事儿。不行，你给我穿回去。拿着，大哥，你这使不得呀！哎呀，啊，文杰，我送你回家，我送你回家。丁生火给你那钱，你用来救戴沐德了。后悔吗？我救了一个兄弟，没了一个兄弟。我到今天，我都不清楚自己到底是做对了还是做错了。哎，反正我这条命是欠你爸的，就是拼死这条老命，我也会还他的。不用你还，让先生来还。所以我觉得，12年前的洛神，有可能就是这个人主导的，先生。丁生火承认第3个人就是先生了。那他没有，但是我从他的反应当中，我判断出来，应该就是他。还有一个问题，清潭酒店这个信息，我觉得是有人在提示我们警方要特别注意，所以我们真的应该上点心。老队，洛神12年前就被毁了，信息上突然说这幅画出现了，我觉得不靠谱。是不是有人在故意扰乱我们侦查的方向？有这可能。老队，你不是去酒店看过吗？有没有什么问题？那倒没有，但是最近是有人在这个顶层给包下来了，要开个舞会。这个信息会不会有点太牵强了？一个舞会。罗姐，一个用网络伪装基站发出来的信息，你认为它的可信度有多高？我师父说过，再小的线索都不能放过。所以我今天还是要去一趟清潭酒店。今天？哎，今天要开左司案表彰会，咱们支队获了个集体3等功，赵局说了，谁都不能缺席，尤其是你。一个人在发的。冯杰，一个人在这发呆干嘛呢？啊，我想事儿了。哎，你看，我就说庄文杰对这事儿还挺上心的，自己在这想着怎么过节呢。哎，这样
我再回宿舍叫几个女同学，更热闹一点，行吗？行。那我先回去化妆了，那咱们待会儿就在这儿见，行吗？好。拜拜。这样啊，兄弟，我也是有必要稍微回去捯饬一下，过会儿在这儿见。去吧，走了啊。喂，拍卖会来消息了。是戴先生是吗？我需要发到您注册手机上的验证码，确认您的身份。77569。52882。麻烦二位把手机都给我。请二位把眼罩都戴上。林芷月，你什么情况啊？你到哪儿了呀？我都在这儿等半天了。庄文杰电话也关机，你们两个什么情况啊？到底去不去了呀？他怎么关机了？你等我一下呀，我马上到了。哎，行，快点啊！二位请坐。请摘下眼罩吧。欢迎来到暗流的拍卖现场。今天我们还是无实物拍卖，这是今天拍品的拍卖顺序，你们可以先了解一下。老规矩，只要您竞拍成功，就可以随时取拍品。请放心，22到24层都被我们包下来了，不会有人打扰，绝对的安全。还有，这2层客房仅供会员休息。15分钟后，拍卖将会在顶层准时开始。先生，看来您跟大多数会员一样，对洛神感兴趣啊。这个姜太公什么意思啊？每次我们的藏品都是寄拍，卖家会用一个虚拟的名字，代指自己的身份。这位姜太公就是这件藏品的寄拍人。爸爸，你是不是作弊了？这就叫做姜太公钓鱼，愿者上钩。爸爸，你太狡猾了，我以后就叫你姜太公。进入会场之前，请你们戴好面具。一会儿，我们的工作人员将带2位有序入场，你们先休息。难道是他寄拍的？是啊。我父亲，他也许真的还活着。我小时候给我爸起过一个外号，就叫姜太公。而这次洛神的寄拍人也叫姜太公，不可能这么巧。您好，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Sorry, the subscriber you dial is power off. 喂，你在哪儿呢？我路上呢，我不跟您说了吗？我去清潭假日酒店，洛神拍卖。12年前洛神就被毁了啊，
他怎么可能再出现在拍卖会上呢？再说你昨天不是已经去过了，什么都没发现吗？之前沈红姐那帮走私的全都招了。地下文物鉴定师最近刚好还就见着洛神的真迹了，然后我就收到一条短信，跟我师傅当年遇到的情况一模一样。您说我能不觉得怪吗？而且短信上说了，说拍卖就在今天，怎么着我也得过去看看吧。哎呀，我说你能不能别冲动啊？要查要先查清那条短信的来源啊，然后周密的布置行动。你说像你这样单枪匹马的，这算怎么回事？不是来不及了吗？办案要稳扎稳打，知道吗？再说了，侦破910走私大案的这个表彰大会马上就要开始了，省厅领导已经到了楼下了，待会儿你还要在大会上讲话。我可跟你说啊，这可关乎到你个人和咱们分局的集体荣誉。您别说这么大，赵局您自己说这两件事哪个更重要？您替我上台不就完了吗？我相信您肯定说的比我好，对吧？您这能力、资历、地位都在这摆着呢嘛。再说我现在就算掉头回去，我怎么着得1个小时，怎么都赶不上。好吧，就这样啊，赵局，有什么发现我跟您说，我开车了啊，拜拜。二位，请，请这边。您好，请配合一下安检。您这是？里边请。这是2位的号码牌。拍卖会待会儿才开始，2位可以随意入座，吧台的饮品也可以任意取用。如果想休息，可以随时叫我带2位回房间。哦，不用了，我们在这儿坐。好，请。你喜欢那个？谢谢你。完事。可是那个藏品不少。肯定收了不少好东西吧？不多，挺谦虚的。谢谢。这是什么？有点白。不知道他会不会来现场。没关系，就是他没有来到拍卖现场，只要我们拿到洛神，就能主动让他上钩。啊，我说的不是先生。我姐别多想。您好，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Sorry, this is fun. 怎么办啊？还是不接电话？哎，要不咱今天就算了吧啊！正好我们工会的约务，心腹开花。从中午到现在一直没接电话，你就不担心他出事儿了？哎，能出什么事儿啊？要不咱俩上他家看看去吧？去也不是不行，正好他们家附近有个网吧。第一件拍品，我们为了讨一个好彩头，我们的起拍价只有市场的1/3，为80万元。过程中大家可以举牌竞价，每举一次自动加价1万。当然了，你也可以口头喊出高于自动加价的报价。我作为拍卖师会报。文姐，你放心，这第一件拍品是古罗马的一个古钱币，本身价值不高，没多少人感兴趣。你走着瞧吧，顶多200万，肯定把它拿下。有加价的吗？好，48号先生出价81万。还有加价的吗？好，10号先生出价82万。
82万，还有加价的吗？花这么多钱买这么个玩意儿，怎么想的？说不定啊，这对人家来说有什么特殊意义呢？还有加价的吗？83万，83万。10号出价84万，还有加价的吗？84万了。90万。48号先生出价90万，90万，还有出价的吗？有吗？250万，值不值啊？疯了！10号先生出价250万，这个人肯定是疯了，这么一个拍品，直接出250万，他到底是怎么想的？有加价的吗？有吗？行了，戴蒙德可没借咱们这么多钱。250万，一次。250万，2次，250万，3次，成交！恭喜10号先生获得了我们第一件拍品，祝贺！Seriously, this man must be inside. 250，这个数真够绝的。先生伤了一条腿，直到今天还拄着拐棍。你好，这是您的卡，请收好，凭它取货。再次恭喜我们的10号先生获得了我们的第一件拍品，接下来我们进行第2件拍品的竞拍。好，我们接下来进行第2轮的拍卖，大家请看，我们的月联图。继续开价为100万元。等一下，哎，想干嘛呀？先生，请您回到会场。不是，是这样的，你们听我说，那个我刚才也特别喜欢的第一件拍品，所以我才让我叔举牌竞拍了。难得有人跟我一样喜欢这古罗马的金币，所以我是特地过来，我来恭喜一下这位先生。恭喜他拍到自己喜欢的东西。先生，请您回到自己的位置，不要干扰拍卖，不然的话，我要请您出去了。对不起，我们那个打扰了，打扰了。行，你怎么这么冲动呢？赶紧回会场去。不行，你听我稍细说。你不觉得那就是先生吗？我也觉得他像传说中的先生，但是你不想想？先生和我们一样，是为了洛神而来的，怎么会对第一件拍品感兴趣呢？恐怕他想的跟咱们一样，也想拍下第一件藏品，搞清楚金库的位置。不能在会场浪费时间了，咱们得赶紧出去。2位请配合戴上眼罩，我们现在就去取货。梁贵宾，为您准备的房间里面有一些日常用的药物。如果您在休息一段时间后，身体仍感到不适的话，我们会为您呼叫最专业的医护人员。哎，不用了，我这心脏是老毛病了，我自己能应付，躺一会儿就好了啊。2位，在您休息的这段时间，我会一直在门口，如果有任何需要的话，随时和我联系。啊，谢谢。先生你好，你刚才不顾我的阻拦冲上去，不只是因为见到仇人才那么冲动吧？第一件拍品已经结束了，我们继续留在会场，也不能保证后续竞拍的顺利。您给我准备的陶瓷定位器，我想到另外一个招，让它派上用场。等一下，哎，
你这样做太冒险了吧？万一那个人真是先生的话，他会认出你的。大家都戴着面具呢。况且他之前在电梯间的反应，他根本就不知道我是谁。没认出来他就好。本来我以为啊，你一个人跟着他们去找金库的话，会有危险。现在看来，没事了。先生您好，请问有什么可以帮您？你们这是不是有个活动？哦，在顶楼的宴会厅。谢谢。哎，先生，我们这个从大厅是到不了宴会厅的啊。那顶上3层都被主办方包下来了，这3层就只能下来，不能到达。而且为了配合这个活动，我们电梯都做了修整。他们应该是坐着主办方暗流的车离开了酒店，但是离开酒店已经10来分钟了，一直在附近绕路转圈，现在又往酒店方向开回来了。这什么意思啊？一直在这转圈啊？会不会是金库其实就在酒店？他们这样做只是为了给人一种金库离酒店很远的错觉。定位显示回到酒店后，他们大概停留了5分钟，才从酒店离开。这5分钟应该是已经拿到了第1件牌品。现在大致可以确定，金库就在这个酒店了。但是先生这帮人下一步怎么偷落身还不清楚。哎，许叔，他们从酒店离开之后，还在附近转悠吗？没有，往市区方向开了。现在我们只能等了，看他们会不会回到酒店来。如果没有，我们就跟着定位，直接去找先生。哎，文杰，车回来了。刚才定位到那个离酒店最近的高速路口，停留了不到1分钟。我想他们想让暗流的车走了之后，继续往酒店折返。应该就是先生自己的车。现在最重要的就是盯住先生，搞清楚他的下一步行动。您把定位的手表给我吧。你想自己跟踪啊？这太危险了。我知道你的心思啊，也许这个先生就是杀害你父亲的凶手。我明白，许叔，但是你相信我，我真的不会意气用事。我之前也幻想过，我爸他还活着。我们昨天踩点的时候被人警告，就是因为他在暗中观察着我，不想让我冒险，
洛神的击拍者是姜太公，我幻想那是他的化名。他是想利用洛神把先生引诱出来，然后向他复仇。可是如果他真的跟暗流有关系，又一直关注着我们刚刚在拍卖会上明明都已经现身了，他为什么毫无反应，到现在都没来跟我接触？你别瞎想啊，文杰。这么复杂的场合，也许他不便露面呐，你要有耐心。不管怎么样，我们必须先拿到洛神。现在我们还搞不清楚金库的位置，但是只要盯住先生，我们不光可以知道他下一步的行动，我们也能搞清楚金库的具体位置。许叔，没时间犹豫了，你就让我去吧。你拿着吧。等到我们知道这帮人下步的计划之后呢，我们在地库的1层碰头，到那时候再商量下一步该怎么办。好，你放心吧，许叔。怎么了？锁住了，出不去了。这个地方图纸上没有啊。那怎么办？咱们走那边看看，看有没有出口。糟了，先生他们马上就要到了，赶紧找别的出口。你怎么还不来呀？换班了，换班了！行行，知道了，知道了，马上上去。你说你以后太着急了吧，你们俩？换班至少等我上去，你们俩再下来啊！他拉肚子了，着急上厕所。你们俩，上面的卫生间都是给客人用的，他也不敢一直站着。好，许叔下去。许叔已经爬到第7间了。你快点行吗？快开门！憋不住了啊！开！
哎，不行了，不行了，我去。什么人？厕所没纸了，在卧室里，帮我拿一下。我去，你这也太臭了！哎，真是上个厕所还这么多事儿。在哪儿啊？哎，就在窗边那排柜子里。没有。怎么没有？你再找找，我昨天看到了，就在那儿呢。好好翻一翻的。找哪个柜子？这么多抽屉。酒店消防通道都锁上了，很不正常。你个臭小子，你一定要注意安全啊！如果有什么特殊情况，及时向我汇报。不许一个人逞能，听见没有？知道了，您别跟我啰嗦了。费我手机电，一会儿我手机没电了，没法跟您汇报了。哎呦，老周，哎呦，好长时间没看到你了。哦，对了，这个舞会真有猫腻，我现在怀疑是地下拍卖会，我摸清楚了再跟你汇报。先生，离酒店就500米了，来得及，来得及。主办方邀请来参会的都是有专车接送的，他们都是从停车场直接就上去了，没有人从大厅上来。许叔，他们已经到大堂了。那你赶紧上去，在大堂盯着他们，我在这守着啊。回去。好。
给我查3件事：第一，K3128车辆和车主信息；第二，清潭假日酒店所有的股东信息，还有法人代表信息；第三，你让技师给我配合一下吧，看一下这2天清潭假日酒店他们整个的这个联网的入住登记信息有什么不对的地方。所有资料收集好之后，马上发给我手机。那我跟领导汇报一下吧。直接找赵去，快点。有什么需要，一个电话，我亲自为您服务。哎，你怎么坐客梯啊？出去！他说要调房间，你确认这个？对，就是这个啊。你好，我刚才在电梯门口捡到一张卡，好像是那位老先生的。哦，有可能，你给我吧，我帮你给他。我去吧，那个老先生看上去挺有钱的，说不定我上去送还能给点小费呢。他住哪个房间啊？哪个房间？人家包了1层。包了1层啊？真够有钱的。那他包的是哪一层啊？12层，你自己上去找吧。啊，谢谢啊。不客气。喂，电梯维修部吗？我是12楼的客人，你这个电梯按钮怎么按不动了？我下楼下不去了，赶紧找人过来看看。
哎，查怎么样？查到什么？那辆车的车主没有什么问题。至于酒店入住信息，我确实是发现了有一点异常。就在今天下午的时候，有人包下了整个12层，但是登记身份证的只有5个人。知道了。写好了。挺奇怪的，这里边线路感觉不像老化断裂，倒像是被人故意剪断的。我问你修好没？绝对没问题了。罗顿，怎么回事？哎，我记得我出来的时候没锁门啊。那肯定是让您给反锁了呀！赶紧拿钥匙开开。钥匙在里边。哎，经理，别着急，管理处还有一把，我现在去拿。快，马上来啊！其实摩斯密码不太适合用来传递中文，还有那种用一长串数字代表手机9宫格键盘来给中文编码的。罗队，我觉得你应该都学一学。经理，钥匙拿到了。我就说今天过中秋就我一个人值班，肯定忙不过来。你看，这不就出事了？我觉得咱得好好查查监控，12层那扇肯定是人为破坏的，咱得看看到底是哪个孙子干的好事。哎，这故障灯怎么又亮了？这1号电梯怎么也出故障了？哎呦，今天真是邪了门了！哎，走，赶紧弄好，里边还有客人呢，时间长了该被投诉了。走，领导，你今天得给我加工资啊！加什么工资？我找谁加的？徐叔，哎呀，是你呀！你怎么才下来呀？我担心呢。上面情况怎么样？我这儿没事啊。我在电梯口，我遇到先生了。听说他们把整个12层都包了下来。哦，而且我还发现先生的手下在电梯中控室的电脑上动了手脚，他们把一个程序代码植入进去了，但是我不知道什么意思。不过我录了视频。对你跟上他，对，你往前冲，你冲，你别跟着我，大哥，你别跟我，你会不会玩？你往前打他你，对，你快点。哎，大哥，你什么情况啊？你知不知道林职员没找到你都急哭了？我怎么劝都不行，刚回学校。赶紧给人回个电话啊，报个平安。这样，你先听我说，我这个事儿比较急。一会儿呢，我给你发一个程序代码，你找台电脑帮我研究一下这个代码有什么作用，知道吗？庄姐，你不会是又在做什么危险的事儿吧？我没有，你就当帮我个忙啊！哦，对了，这事千万别告诉林职员。
行了，快走吧。消防通道检查了没有？有没有什么异常？还没呢。现在就去，赶紧。这边，这边。有人吗？厕所维修。有人吗？厕所维修。先生，酒店中枢网络已经连接好了，摄像头和电梯全都被我接管了权限。继续监视。好的。可以行动了。喂，代码里呢包含了2段指令，一段呢是针对电梯监控的，可以短时间内覆盖电梯的监控录像。另一段呢反正就更奇怪了。怎么了？另一段呢是针对电梯运行的，可以让电梯停留在后台指定的这个层数，但是电梯里这个显示板的数字可以任意调节。张伟杰，不是你这在搞什么呢？你别动碟呀你啊！哎，我问你啊，我帮你查这个事儿，我不会这个牵连到我吧？啊，放心，你肯定安全。出了什么事儿，我顶上。哎，我跟你讲啊，我帮了你这么大忙，你说你这太现实了。顶上3层都被暗流给包下来了，顶层是宴会厅，下面2层的客房全部都开放给客人临时休息使用，所以我认为金库肯定不在这些地方。哎，这个13层怎么没有在这个结构图上标注出来？我看看安全手册。10、11、12啊，这一层楼是酒店的新风系统和中央空调设备室，这个以前我们没有注意过呀，它会不会是金库所在地呢？新生源把电梯的程序给改了，我想他们针对的地方一定是电梯可以到达的楼层。不过也奇怪啊，我们上来的时候，我并没有在客厅里看到这个楼层的按钮啊。空调和新风系统都需要维修，维修的工人肯定可以上去，所以一定是我们遗漏了什么地方。货梯，地下停车场2层有个货梯，如果客梯到不了13层的话，那就只有那部货梯能到13层。你到大堂的时候，我偷偷的到了停车场的2层停车库，那正在装修，牌子上写着货梯禁用，而且还有人守着，应该是暗流的人。暗流的人啊，那就对了。暗流的人肯定是利用这些视觉差以及时间差，故意制造买家的误会。其实金库就在这个13层。
买家从 B1层的客梯进入拍卖会，买到物品后，应该是直接从客梯下到地下1层的停车场，蒙着眼之后坐车离开。暗流的人载着买家在外面兜圈子，绕差不多20分钟，之后直接返回酒店，进入装饰改造过的地下2层停车场。买家摘掉眼罩的时候，因为外部环境完全不同，再加上开车时间的错觉，买家会认为自己来到了一个完全不同的地方取货。从货梯到达13层，那里应该有工作人员接待，刷卡读取芯片里的信息，就可以拿到藏品。这是您的藏品。拿到东西后，客人会再次乘坐货梯回到地下2层，蒙上眼睛，由司机送其离开。先生一定是察觉到了暗流的布置，所以才返回酒店，开始为他们的盗窃计划做准备。可他们计划是什么呢？把整个金库楼底下整个1层的楼都包下来啊！就是在天花板上打个洞，嘿，这动静也太大了吧！我觉得他们给电梯中控室输入的那些代码，肯定是有他的目的的。徐叔，走，我们上去看看。锁着呢。你说他们不在房间里待着，跑货梯进来干什么？现在咱们看不见他们，也不知道那些人的计划。来，用这个把窗户打开。小心啊！差不多了。来，徐叔。这人扒电梯干嘛呀？文杰，我觉得不对劲儿啊！这
楼道的外观好像变样了。先生要干什么？啊，偷个东西还要临时装修啊？徐叔，你快看！什么？把程序的使用方法发给你？好，赵文杰，你听我说，我不管你接下来要做什么，你记住，一定要注意安全。兄弟，我还等着跟你一起喝毕业酒呢。罗队，文杰，你怎么在这儿？是你给我发的短信是吗？时间紧急啊！我来不及跟您一一解释，您赶紧去联系警方大部队，派他们在酒店周围布口。楼上有一个假面舞会，他们实际上是一个暗流的组织举行的非法拍卖会，他们出手的都是一些通过非法途径获得的珍稀文物，其中就有洛神。买方哪儿的人都有，绝对不能让他们带着文物离开清场。好，这个情况我知道了，剩下的事情我来处理。你不是缉私局的，你也不是警察，马上离开这里，听见了吗？先生也来参加拍卖会了。什么？先生他现在就在酒店里边，马上就要对洛神下手了。如果让他得手，以后再想找到他可就难了。文杰，你怎么知道先生在这儿？你怎么知道先生是谁？你跟我说清楚。好，我现在先不问你。这个地方危险，你马上离开，你给我滚回警城。对不起，罗队，我必须要阻止先生。您赶紧联系警方吧，再晚就来不及了。喂，罗姐，我现在发现了一个重要线索，就这个犯罪组织叫暗流，他们现在在清潭假日酒店把整个楼顶的3层全包下来了，他们在开一个地下的拍卖会，可能涉及非法文物，而且我们一直在找的先生可能也参与其中。最有意思是庄文杰也在，所以你赶紧马上协调一下，能不能派特警过来？再晚就来不及了，一定要快点！清潭假日酒店，知道了。文杰，二麦你带好了吧？以后我就用对讲机跟你联系了。天台的人你能搞定吗？管不了那么多了，我会尽其行事的。这个先生啊，老谋深算的，还有手下的人帮他。咱们俩呢，只有2个人，还得见招拆招，这样下去风险太大了。要不然你再考虑考虑。许叔，你别劝我了，来之前我都已经想好了，不管前方有什么危险，我都不会后退。12年过去了，洛神重新出现，祭拍者的名字叫做姜太公，再加上之前那些故意警告我们的人，我完全有理由相信，我父亲可能真的还活着。如果你父亲还活着的话，绝对不能同意你拿着生命去冒险的。我父亲之前为了我，
一个人跟先生那帮人单打独斗，12年过去了，难道还要他独自面对这样的危险吗？我已经长大了。可是许叔，之前您不也说过吗？洛神上面有我父亲留下来的秘密，先生想要的也不只是洛神。你父亲当时也跟我说过，这幅画上的秘密啊，确实意义重大，绝对不能落到其他人手里。你等等，如果警察知道你父亲还活着的话，那12年前的案子就会被翻出来，那他是什么处境啊？所以这幅画不能落到先生手里，也不能落到警察手里。所以，我必须亲手拿到这幅画。哎，开王部，今天是中秋节，潭湖景区有烟花表演，咱们这儿看得特别清楚。你通知一下咱们酒店的客人，感兴趣的可千万别错过了。先生，又有一个新的买家进入电梯，马上就拍洛神了。文姐，机房这边我已经搞定了。文姐，我看见有个买主进了电梯，手里拎个箱子，感觉很重啊。你看，左边是个幌子，右边对应的才是真正的拍品。手里拎个箱子，感觉很重啊。许叔，下一个该到洛神了，那抓紧时间啊！啊，快点儿！罗队，我已经通知我们大部队了，你别胡闹，他们马上就会过来。先生准备了一套非常完备的盗窃计划，马上就要动手了。你确定？刚才已经拍到青铜小鼎了，下一个就是洛神。你怎么知道的？你对这个计划还知道多少？这金库和酒店的设备层在同一层，13楼，只有地下2层的货梯才能上去，而且参与拍卖会的会员无论进出都要带着验照，所以他们根本就想不到金库和拍卖会现场在同一个地方。先生就是要利用这个信息误差去盗取洛神。先生包下了这个12层，这个地点就在金库楼下，电梯的中控室也被人动了手脚，植入了一段控制升降的程序。我用手机偷录下了12层的布置，发现走廊已经被改装过，根本就不像是酒店的布局。更重要的是，我拍到了12层的楼层指示牌，上面的数字已经变成了13层。所以我猜测，先生要把12层伪装成13层金库的样子，制造一个假的交易现场。电梯代码是为了制造信息误差，购买洛神的买家进入电梯，
他以为自己到达了13层金库那里，实际上是到了先生布置好的12层。先生您好。照你这么推断，那意思就是说，先生是把洛神的买家引到了12层这个假的交易地点啊。那真话还在13层啊，这中间缺一个环节的。没错，这先生他们都戴着眼罩，看不清对方，所以他一定有一个人去顶替他买家的身份。怎么顶替？怎么上去啊？天台，我仔细看过酒店的平面结构图了，货梯从地下2层停车场一直连通到顶层，也只有这个货梯才能通往天台，别的途径根本上不去。先生的手下肯定也会在电梯和电梯井里做好手脚，之后顺着电梯井爬到天台。只要买家进入地下车库，他就可以下降至13层提前等待，到时候他和12层的同伙配合，拿到房卡就能够代替买家身份取货。拿完货之后，电梯从上至下，只要在12楼做一个小停顿，让真正的买家再进去，到时候买家拿着假话，还以为自己完成了一次真交易。等他回到地下停车场之后，什么痕迹都不会留下。这得对时间的掌控能力有多强的人才能干这样的事儿？一般的小毛贼谁干呢？是，但是您别忘了，之前的廖德同的金库，还有投月神之类的事情，都是在极短的时间内完成的。操纵这一切的就是背后的先生，他最擅长的就是把盗窃计划精确到每一分每一秒。所以罗队，我们不能再拖延了，得赶紧去阻止他们。罗队，再晚就来不及了。32号550万，600万，1000万，1200万。7号1200万，志在必得的买家可不能再犹豫了。罗队，您不能再犹豫了。我之前听说偷洛神的时候，我父亲也向你们警方通知了要偷洛神的事情，但是等警方反应过来的时候，洛神早就被偷了。现在情况跟当年一样，难道你就眼睁睁看着洛神再一次被盗吗？我们尽力了。老方，方队，方队。本台最新消息：名画洛神于今日下午5点在茶园金库失窃。你打算怎么办？我也没完全想好。现在不管是去12层还是13层，都是打草惊蛇，而且时间也非常紧。只有这一个办法了。好，2200万，还有加价的吗？还有吗？2600万，2600万，还有加的吗？有吗？2600万一次，2600万2次，2600万3次。高文杰，我再强调一次，你把我带上去之后就马上离开。不要再参与了，这是我们警察的事儿。我知道，罗队。先生，请。
怎么爬到天台？得多长时间呢？我们从21层爬到天台，必须穿过这3层通风管道。赶紧爬吧。好累。我们爬了多远了？刚到22层了。这不行，太慢了，肯定赶不上了。我记得楼梯外边挂了一根悬挂绳，应该可以到天台。你早说呀！赶紧找出口出去。啊！怎么了？一点警惕性都没有。这下面全是暗流的保安，多危险呢！那怎么办？学着点儿。坚持。哎，行了，差不多了，赶紧拿上来看看吧。你手机完蛋了，地毯。哎呀，地毯不重要，手机掉下去了，咱们怎么看？你想啊，手机都掉下去，不也没什么事吗？说明就是安全的。走。干什么呢？我说完蛋了吧？什么地毯呢？这是。好了，这个环节太危险，你就不要参与了。还有20分钟，大部队就能到了。这次我们肯定能把他们一网打尽。
趁着没人，赶紧坐客梯下去，咱们俩搭档会合。哎，你真的可以吗？放心吧，我受过训练，专业。咱们俩搭档去。好。我去！哎。要不算了吧，咱们走，防火通道。答应了，没事，走。答应了。慢点。文杰，文杰，你到底在哪儿啊？徐叔，我在22层呢。坏了，暗流的人进电梯了，到的是你那一层，你赶紧躲起来啊！快点！这边请。这是您的房间，有什么需要随时叫我。文杰，怎么样啊？出问题了，我在23层的窗外。你怎么在那儿啊？没进货梯？刚才为了躲暗流的人，被锁在窗外了。时间来不及了，想办法赶紧离开那儿。外面的窗户全都关着，我没办法从别的层进货梯。22层就站着暗流的人，我要是下楼，肯定会被发现。那怎么办啊？现在还有个突发情况，我碰到罗队了，他现在正往天台上走呢。罗队长，他怎么在那儿啊？这个回头再跟您解释。徐叔，既然罗队在这儿，这件事儿让警方来处理吧。行吗？啊，也好。只是罗队长要是拿到了洛神12年前的案子再被翻出来，你爸的处境就危险了。徐叔，我知道该怎么做了。好。差不多了，往回开，没来得取货了。
走近点，咱往回走了，大家做好准备。1号已就位，2号准备完毕， 3号准备完毕。